好，刚刚广告的时候呢，我们跟这个彬哥讨论了一下，原因是他现在的手上有什么？有 Mate 60 Pro 哈，这个华为的手机。华为手机呢，在这次的中秋，刚刚呢，等一下可以请他来跟我们再分享一次哈，拍月亮觉得拍得很清楚。来看到华为直接讲了贺中秋月亮来信，说希望呢可以跟着大家一起看月亮啊。原来啦是什么？是孟晚舟他写给他海外员工家属的中秋家书，说会尽力的照顾好所有的出征海外的将士，而且呢还说要来累积最后胜利的力量。那拍月亮的这个部分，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实际的手机Mate 60 Pro 拍出来的。还有一件事情，中秋节很多人在讨论，就是我们很多人呢看到网络上说华为为什么消费者拿不到手机，有人就在问啊，原来是什么？是他拿去送员工了啦！中秋礼竟然一人就送一台啦，让网友说哇，很羡慕了。原来我没拿到的，就是拿去送你们自己的员工哦。但他们员工呢，不只送手机，还送一个中秋节的礼盒，包括月饼、茶壶、茶碗，还有茶叶等等等。好，华为到目前为止呢，确实一波又一波，不管你说他是做公关、做行销，它确实是把这个声量整个拉起来，让大家都看到了这一支新手机它的一些技术，它的一些新的开发。好，可是呢，美国现在通讯委员会呢，他们直接提案了，说再这样下去的话，我们觉得说呢，有没有可能构成我们的国安威胁、实体影响？所以呢，他们提案要移除华为中心的设备。到目前为止呢，这两家公司还没有进一步的回应，但是德国媒体先说了，原因是因为呢，在欧盟这边对此也有一些讨论。那现在呢，他们的营运商的讲法就是真的啦，我们很难妥协。为什么？因为他们很多约都已经签下去了。好，所以啦，德国电信还有这个沃达丰，他们各自有大概12000个5G 的这些站。基本上半数来自于华为，所以他们就讲，如果你政府真的要出手，叫我们必须跟他完全分道扬镳的话，我们是有执行上面的困难的，技术、资金这一些通通都是，而且呢，你还有可能会出现一个四处移动的网路黑洞。好，而且哥大的教授也直接讲了，你要真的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做的话，那是不是等于你是用另一种手法在威胁恐吓别人？听听他的原话。I went to Huawei. My wife and I visited Huawei a couple of times. We went in 2019. Incredibly impressive. So impressive that the United States insisted on shutting them down. Why? Because they got better at 5G than any US company. That's why. And then the US said, well, they can spy on us. That's not the real answer. The real answer is if it's an American equipment, then the US can spy on me. If it's Huawei equipment, it's a lot harder for the US to spy on me. So the fact of the matter is the US just tried to shut down Huawei because they made beautiful, low-cost 5G systems for developing countries that were going to sweep the world. And so the US had to go threaten everybody. Don't do business with them. 好，哥大教授呢，他说了他心中认为的实话，但现在对于消费者来说，大家所担心的是什么？是美中之间，到底现在科技战会达到什么程度？目前看到大陆已经公布了第一批的应用程式平台备案，没有看到苹果的 App Store。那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后续 Wall Street Journal 就讲了，这些新规定会不会让苹果应用商店里面有数万的软体都必须要下架呢？那是这样的话，影响层面可能就非常的广，也包括了果粉使用的权利了。而另外呢，也在说，其实科技战最开始是什么？是晶片战。好啦，中国现在是不是真的在重塑一个全球的晶片产业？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先前其实中方他们没有自己做晶片，主要原因就是我跟别人买就好啦，所以那个时候呢，他们自制晶片的比例5%。好，到后来发现了科技战打起来之后，处处被绑手绑脚，被掐脖子之后，自己必须要活下来。所以现在呢，他们已经给了一个数字，也就是呢，预测年底的时候，中方可以达到25%的晶片自给率，明年达到35%，2025年达到50%，甚至呢有可能冲到70%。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问了，过往
这些晶片卖到中国是多大的一个市场啊？是1500亿美元的市场，谁买谁卖给他们？美国、韩国、日本、台湾。好，那如果全部都自己做之外，就表示这一些这么庞大的市场，通通他们决定自己赚了。那谁逼迫的呢？大家就开始问了这个问题。市场上面的变动，全部都是因为政策上面的改变。但是回过头，请教杨老师怎么样来看？华为现在则是活下来了，而且呢还说跟大家一起庆中秋嘞。对啊，刚才看到就是韩冰的这个手机啊，把那个月亮拍得这么美，差点把嫦娥都拍到了。但是呢，我们看 FCC 的这个主席哈，以及德国的内政部长，我们这边我查了一下哈，都是这2位女性。美国 FCC 就是它的联邦通讯委员会，它的主席是在9月7号在美国的众议院的中国特赦委员会，那是非常反中的一个场合哈。他作证的时候呢，被不断的逼问，他说他是要求，他建议美国政府考虑宣布，把包含移动通讯和广核通在内的中国的公司构成不可接受的国家安全风险。那什么意思？我看了一下，他说其实有个东西叫蜂巢式的网路模组。那这个东西如果接上的话呢，它会把物联网跟互联网连接在一起。物联网是什么东西？其实就是指所有的车子啊、监信设备啊或者东西，它有它自己的系统。但如果你透过这个蜂巢式的网络模组跟互联网就 Internet 连上了，其实就建构了一个什么东西，也就是万物皆联，以及所谓的那个孟晚舟所提的 AI All Intelligence 全面智能化。其实这个是将来一定的趋势了，一定的趋势了。那这样子的情况，那美国现在担心说，这个新的这个设备，华为因为很强，如果做上的话，大概美国的一些资讯可能都会被这个就是说收集走，因为它一旦连接到这个物联网这个 Internet 的时候呢，可能资讯就会流走。这是他的这个考虑。不过看起来目前他并没有说强制的建议。我觉得如果你不这么做，那你自己的系统是什么？你要不要走向这样子的一个全面智能化的发展的道路？你美国跟西方的替代方案是什么？没有，因为德国的内政部长我查了一下，他是那个社民党，那他也说，过去这4年来，其实德国并没有太积极要求德国的这些这个营建商及设备商要把华为都拿掉。就到现在为止，他发现了华为占所有的这些5G 的设备还是有60%。那如果都拿掉的话，事实上会产生更严重的成本，不只是成本。那我刚刚讲的，你要不要走向一个全面智能化或者是智慧化的这个做法？所以现在西方面临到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他不断的在打压华为的时候，也许那个 Sachs 教授呢，他告诉我们，其实是他们怕华为赶上，然后要把华为打压，就发觉没有办法，他反而用别的方式来赶上，在手机。那现在这个设备更糟糕的是，他也没有，你有听到 Nokia， 你有听到美国任何的电信商出来这些相关可以替代，光是在成本上可以替代华为设备吗？没有。那你有看到华为在走向全面智能化的这些做法的时候呢？因为这只是设备而已当它一旦走向全面智能化的时候，新的经济、新的 APP 通通都出来了。所以呢，马来西亚的这个总理安华就说了，他不会进华为，因为这是一个新的科技的发展的方向。开发中国家当然以比较便宜的取到这样子的一个设备，当然是最好的。所以我觉得将来这个会越行越差距的这种代沟那西方面临到自己本身不断的考验。是，就要请教彬哥了，来，马上给我们看一下月亮在哪里？拍出来是真的有像那么亮吗？其实这是我昨天在就是下通告之后，然后我太太开车载我，然后我突然看到中秋节嘛，看到天上月亮很大，我就好奇，就拿起手机拍了。那拍了，那时车子还在行进中，所以我是隔着挡风玻璃拍的。然后在移动中，我觉得拍的算是蛮……你这个是移动中拍的吗？对，移动中拍的所以我觉得算是蛮清晰的，因为连月球上面的那些坑洞啊，什么东西都还看得见。其实我觉得蛮清楚的。那我以前用 iPhone 12。我是每次一拍月球，它一定是就糊成一片，就是一个光球在那边而已。所以我觉得它的拍照功能是蛮厉害的。那当然其他的功能，包括卫星电话功能，我现在没办法用。为什么？因为它有中国那边的电信公司的那个 SIM 卡那些，你要去跟它办月租才能够使用。那我会想办法去弄一张，因为
我拿这只手机，我一直很想体会一下怎么样用一般手机打卫星电话。他有实验精神，对，我是想要去弄一下。那当然，这也并不代表就是说华为的东西就已经超过了苹果或什么，因为每一家手机都有它的优点跟缺点，我觉得都是这样子。那当然，网络上如果大家想知道华为的缺点，其实也可以去网络上看。最近我也看到一些相关的评论。那重点是什么？重点是它是在被美国完全面封锁之下，它还是做出了自己的手机。而且我这几天试用整个滑顺感啊什么这些都是 OK 的，都没有什么问题。那这个你就不得不佩服人家，真的是自己走出了一条路。就是晶片不卡，一直是这样哦，运不会算能力没问题。因为我在滑在干嘛，我觉得都很好用，都没有任何那种迟滞感啊，或者是违和的地方都没有。所以我觉得，虽然它也许它的晶片没有苹果现在用的好，因为现在的 iPhone 15好像用到那个3奈米的嘛，台积电的3奈米，它可能是7奈米。当然又有人说，因为最近有人更新之后，发觉它上面显示5奈米。我不知道真的假的啦。对，因为我更新的时候我看不到这个资讯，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看的。那所以我觉得人家还是很厉害啦，就是想尽办法突破美国的封锁。那这就让问题变得很大。什么很大？美国本来去封锁华为，目的，然后甚至对中国大陆进行半导体的管制，目的是干什么？目的是让中国大陆，第一个你永远追不上我们美国。第二个，你没有办法再生产出这一类的产品，在这一类的产品，你就必须要仰赖我，甚至以后我就不让你有这些产品之后，你的军工科技也没有办法发展。美国的目的是这样，结果现在人家已经做出来了，也就是你封锁它变得没什么太大意义。那你封锁它之后，只会造成一个结果，什么结果？就是逼着中国大陆自己去生产自己的东西，然后他自己用自己的东西，你就赚不到他的钱。那受害的是谁？受害的是美国的厂商跟全世界这些半导体的厂商都受害。那对美国来讲，这是一个划得来的做法吗？我觉得美国人自己要去思考这个问题。但是不管他思不思考，那个基本上华为还是会自己去研发他的东西。那只要我认为在第三世界，因为第三世界的资金有限嘛，对，所以第三世界我觉得对他们来说，他们到最后一定会去选择华为的东西，除非他不想建构5G。他要建构5G，只有选择华为，因为西方的东西太贵了，贵到他们难以负担呢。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觉得美国现在反而是在限制自己的厂商发展。我觉得到最后会出现这样的一个结果，拱手把市场让给别人而已。是，请教厉将军怎么看？任正非讲了一句话，他说华为不是储备黄金，他要储备人才。所以大家不要小看他送华为员工每一个手机，这就是储备人才。他讲这句话。不是只有空讲而已，不是嘴巴讲，而是他真的实际做到。他让每个员工都可以拿到一份这个中秋的贺礼，一个华为手机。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动作，因为我是军人，我们知道领导统御。当你做这个动作，可能这个礼轻情意重，对哦，有些人可能不在意说这个一台华为手机的价格多少钱，但是他表达出来任正非对他的所有员工的一个尊敬，或者一个这种就是爱护的这种心，从这边表现。就可以表现得出来。那我相信这些华为员工也愿意为华为这家企业尽心尽力来工作。所以任正非当初讲的这句话，深深打动我的心，就是你今天不管任何企业或任何国家，你要的是储备人才，而不是储备而不是储备美金。所以这是我觉得说，这是华为他们送这个每个员工有这个礼物来讲的话，他除了让人家羡慕以外，更表现出来这个任正非他们管理阶层对员工的重视。第二个我们要知道其实华为这个手机我们不管它是7奈米还是5奈米，但最起码一件事情就是它28奈米绝对没有问题的。就是28奈米，我们原来还在讨论说，它这个7奈米的这种良率可能只有50%啊，或70%，但是代表什么？它28奈米的良率绝对没有问题。那现在最慌的是谁？是三星、海力士这些公司，因为它去年它生产一大堆，现在放在库存里面嘛。其实28奈米反而是就是说在晶片业来讲是使用了大宗。为什么？因为包括汽车的晶片或干嘛，大概就28奈米就用了，大概只有手机才会用到这种高阶晶片，因为它希望小功能又多，那就这么大一个体积来讲，用3奈米、5奈米。但是一般汽车28奈米，那它现在怎么卖？如果说中国自己已经做出28奈米，而且良率很高的话，
其实我觉得对韩国这些公司来讲的话，它库存在那边怎么销出去，卖不出去，所以我觉得应该慌的是反而是日韩这些企业公司来讲，晶片、半导体这些公司来讲，他们现在可能是心里头真的很紧张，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好，确实哈，今年在科技业来说，也不是一个太顺的一年，所以呢，他们很多人其实心里头可能也都在这个揣测着，到底之后要怎么样，美中之间这关系该怎么拿捏呢？特别是美方明年要选举哦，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可能还有变数。我们先进广告。好，我们刚刚说美国现在什么样的状况？就是美国政府到底会不会关门？怎么又来？对，又来，因为现在呢是预算的问题。好，目前正在审预算，然后呢，众议院、参议院他们决定各推一本预算，那等于说两边就没共识啦，没共识，当然预算就不会通过啦。所以呢，10月一到，可能又要关门了，让他们财政部长赶紧跳出来说，不要再这样下去了，经济会衰退呀。然后呢，这已经是第22次的政府关门，所以呢，就让很多人 IMF 直接说了，经济构成风险，甚至呢会有多达400万的美国人因此拿不到工资。这里面很多都是为政府做事的，比如说你是军人，你是军队的工作人为。然后专家也说了，其实1个星期如果联邦政府关门的话，就会损失60亿美元，而且呢，这个会造成第4季的 GDP 成长减少0.1个百分点。现在我记得我礼拜五看到，不过就是2.1个百分点。现在如果又要变成减少0.1个百分点，哇，那很快就要达不到2个百分点，那是不是政府又要开始紧张了？所以呢，现在大家开始在说了，除了白宫通知大家做好关门准备之外，有没有什么样的办法？因为市场上面大家心慌慌啊。好啦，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拜登他怎么说的呢？拜登他的讲法是说，这一切其实都是对手共和党故意的，包含在这个时间点上，美国众院要对他弹劾调查，做听证会，他就直接讲了，这个呢就是他们故意的，就是呢他们想要说，我让政府关门，所以呢就不关注到弹劾的调查，也就是让他分身乏术啦，说他儿子的问题这一些事情，然后把听证会搞得很长，搞了6个小时，都是为了影响他的选举。可是真的是这样吗？拜登老先生最近其实常常会看到他有的时候比较情绪性。为什么这么说？因为这一回是演讲到一半，台下有人在抗议，让他动怒了。来看看画面。Why have you yet to declare a climate emergency? Why don't you wait? Hang on a second. I'll be happy to meet with you after I speak. Okay? No, you're drilling on fossil fuels. Why have you yet to declare a climate emergency? Well, I tell you what. If you shush up, I'll meet with you immediately after this. Okay? 好，真的看得出来，脸上表情有变化，有些生气。但是现在他可能比较急的是什么？是真的他的民调的这个部分，目前看起来呢，有的时候跟川普他是些微的落后的，甚至呢，在这个华盛顿邮报的时候还做出他可能会落后10%这样子的一个数字出来，让大家会有点害怕。毕竟他一上任的时候，他希望大政府他打经济牌，但这个经济牌好像失灵了，所以现在呢改过头来，本来不太骂川普，现在呢直接骂川普。他希望的是能够把这个选战的策略来做调整，把票通通再拉回来。至于美中的这个部分，他们现在呢是已经找了这个副驻青兰默克来处理中国大陆还有台湾的事务。这位兰默克呢，基本上有多次的派驻到北京的大使馆，同时呢也有处理过军事政治上面的相关事务。那当然啦，对于国务院来说，他们呢现在要做的就是必须要先保持跟中方的交流。譬如我们也看到了，他们的亚太事务驻青康达呢，在华盛顿会晤了中国的外交部亚洲事务代表。这代表什么？代表美中之间沟通的这个渠道是畅通的，也代表着当底下这一边的事务官能够持续的在沟通的同时，上面
往上走，是不是有可能可以在10月的时候迎来王毅，在11月的时候迎来习近平，有一场拜习会呢？这些可能是美国拜登政府他们现在心中想要的吗？回过头来请教杨老师，怎么样来看美国政府又要关门了？他之前关了14次，嘿，美国政府，那这个跟他那个预算上，就是政府这个预算的上限哈，也有关联。是，但是这个是美国国会蛮特殊的，它有募款委员会，它有预算委员会，它还有一个拨款委员会。那必须要有通过拨款法案。那这个法案主要的权限其实是在众议院哈。对。那当然也因为众议院现在刚好都被共和党掌控占多数，所以呢就卡在这里。那卡的原因是因为众议院里面不是所有的共和党都反对哦，而是比较态度强硬啊，支持川普的共和党员，他们认为这个政府啊已经花太多钱，这是事实。他不断的指控拜登上来之后，1.2亿的基础建设法案啊，但是没有看到什么基础建设啊，然后呢，这个几千亿的，就是包含像是削减通膨，像是这个晶片法案，他不断的在花钱。拜登其实真正的政策都是在花钱，善财童子。那现在最近呢，又不断的在乌克兰的援助上在加码。那这些共和党的议员呢，非常反对，那甚至都指明说不可以再扩张这个开支，尤其乌克兰这个项目都明确的讲，英文的报道都有讲得很清楚。那他们要求说，必须要削减开支，在这个拨款法案里面。那当然，拜登政府民主党不接受，这里面也有因为面临到选举，明年开始马上进入到选举年，这里当然是一个关键。所以我觉得他们现在通过一个就是暂时的法案，大概到10月底之前，我们再把这个再谈一次所以也许会拖个2-3天，这2-3天，美国政府真的少部分呢可能会面临到关门但过去有14次的经验，可是这个显现出美国政府它的问题你的赤字预算，你的这个拨款不断的碰到这东西，那你的整个主权平等是不是你就应该要受到影响？现在其实我觉得穆迪的这个平等就可能会产生这个冲击。那讲到就是新上任的这个 Mark Lambert 中文叫什么？兰默克，他其实过去主要是负责在亚洲、中国以外的日、韩、澳、太平洋以及这个东南亚，大部分是在这个区域。派到中国大陆的时候是负责人权，所以他做的工作主要是在中国以外针对中国。那懂我意思吗？也就在亚洲做的是中国以外，但是是针对中国的工作。但他现在派的这个 China House 来做这个职位，我就觉得蛮有趣味的一个变动。不过因为他是职业外交官，就最主要还是看他的上司的政策的变化了。那要请教厉正吉将军怎么看？我这次美国虽然说已经关门了22次但是这次比以前更严重。为什么更严重？因为这次去年的11个年度的这年度预算赤字来讲的话，美国政府的收入跟支出差额达到了这个1.5兆美元。那1.5兆美元是什么概念呢？是跟去年比较来讲的话，多了60%，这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就是你突然多那么多钱，多了1.5兆，对不对？收入跟支出差那么多钱来讲的话，要跟去年比起来又差。如果说差个这个1%、2%的话还好，差到60%那为什么会造成这种现象？其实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俄乌战争，它不断的提供乌克兰的这个军援嘛第二个是利率上升的问题。因为利率你突然提高到利率现在到5%来讲的话，对美国联邦政府来讲的话，它预算支出自然会增加很多。但是我现在要讲的就是说，这次美国如果政府如果关门的话，时间咱们预判如果说是万一还是2-3天还好，如果万一时间更长的话，会有很大的影响。第一个是对我们台湾来讲，影响对我们台湾的军售，因为它所有的武器或者是物资就不能再转售出来了，都要暂停，按一个停止键停在那边。那对我们台湾军售会有影响。第二个最大影响其实是乌克兰抓雷弹，因为他这些不管是人员的培训，对不对他军方人员不上班了，他怎么去培训他乌克兰的这些军方人员？还有武器的这种转运给他们，也都必须要停止下来。所以其实对俄乌战争影响也很大。第三个影响很大的是，就是对美国 FED 他们那个就是这些人不上班了，他这些数据就没办法提供给他，那会影响 FED 的这些
就对经济上面数据的一些判断，那是不是很能够再有很正确的来判断，来影响它后续美国自己经济方面的一个经济政策？那我觉得第4个影响很大的就是说会影响它的这个降频。所以如果说这个罢工持续下去的话，现在已经被降频了嘛，已经从3个 A 变成这个 AA Plus， 对不对？如果说再被降频的话，对全世界的金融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最后我要讲哦，其实这大家最担心的，我自己本身是军人，我最担心的是会不会中共利用这段时间，美国空档时间，军人不上班了，中共利用这个时间对我们发动闪电攻击。我们前2天都知道，大城湾那边已经有远火部队，部长已经讲说已经有一些异状了。那现在美国军人都下班回家了，那在这种状况之下，解放军会不会利用这个时机对我们实施闪电攻击？这是我比较担心的。是，来请教彬哥。我是觉得美国它这个关门危机，其实又是国会内部斗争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哦，所以目前大家是认为说可能非常有机会会关，但是我觉得就算关也不会关久了，了不起2-3天大概就受不了，因为如果真的让它长期下去，会爆发的问题是很严重的。大家不要忘记哦，现在美国已经好几个城市已经变成零元购大本营了。对，那你想想看，如果政府部门再关门的话，会出现什么样的状况？美国恐怕会陷入大动乱状态。那我相信美国2党都不愿意看到这种状况发生，所以我觉得就即使关门，大概也不会久了，大概就是短短的时间，他们就会赶快达成一个妥协。倒是拜登，就是其实我还蛮赞成他刚刚在演讲的时候那个态度啊。我觉得就是。前提是如果他真的那个人闭嘴之后，他真的会后有去跟人家谈的话，如果有这样的话，我觉得是 OK 的。对，因为我现在在演讲嘛，你不要干扰我嘛。对，等我演讲完了，我好好跟你谈了。我觉得如果是这样是 OK 的，那就怕他叫那个人讲完，那个人闭嘴之后，他就走了，就没有理他了，那就不太对了。那可是拜登现在真的陷入危机中了，因为你看他现在在外交上面看起来跟中国的之间的竞争并没有得到太多的优势，然后他在经济上面表现也并不如他自己的预期。那再加上他现在在国内的这个竞争对手川普，你们这边说他拜登小输，我记得上个礼拜有一个民调是他输10%，我是觉得对啊，吓死人了。那如果真的是输10%，那是不得了的差距那个基本上就是拜登几乎笃定是要落选了，所以这对拜登来讲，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危机的一个状态，所以他必须要能够展现他的领导能力。我觉得现在是美国人普遍对拜登的领导能力产生质疑，因为你这4年来好像并没有把美国带到一个更好的一个方向去，那也没有产生就连一些小确幸好像都没有让美国人产生。我觉得这是拜登最大的一个危机，所以拜登要赶快提出一套新的方案、新的做法，然后来能够提振选民对他的信心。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他过去。大家记不记得拜登一上任就讲说美国要推动大规模基建啊，推动这些东西啊，所以一下做了没？好像都没做他讲了个半天都没做。然后美国最近弄个高铁，因为高铁时速居然只有100出头，请问一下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啊？所以我觉得你没有一个能够振奋人心的东西。美国这个民族是希望你能够振奋他的民心的。你看2战的时候，美国很多人是自愿参战，直接就要到欧洲。再来说，那欧洲发生的事情跟美国人有什么关系？可是很多美国人就说我要自己要参战，我要去帮解决问题。所以我觉得拜登现在恐怕要提出一个像川普当年那种让美国再次伟大类似这样的一个口号，还有这样的一个行动，才能够提振选民对他的支持。否则如果照这样持续这样。看看昨天中秋节，大家有烤肉赏月吗？赏月，大家拿手机来刷屏拍月亮，这个好像不太容易。我们自己的手机要拍月亮，拍出一个小点吧，不是一个长条。我昨天你有试过长条，拍不出来完整的月亮。可是昨天在拿着华为的 Mate 60相关系列的网友们，却在微博上面狂刷月亮，是用新手机拍出来的月亮，也太清楚了吧？对我们来讲，我蛮稀奇的，感觉它的话术各方面，好像是摄影大赛拍出来的这规格跟水准，有没有这么厉害？那么，例如一位艺人杨幂到巴黎去参加时装展的时候呢，也特别穿着旗袍到埃菲尔铁塔拍照啊，或者是送给其他的当地外国的友人景德镇的
的瓷器，被当地的网友说，哎呀，这个人是帮中华文化走向国际等等的哦。但其实呢，在华为的部分，除了新机发表会上面不太多谈他的手机跟晶片的议题之外，最近有一个新的动态，就是轮值董事长胡厚昆，10月1号要接替孟晚舟职务，被说知美派要上任了吗？因为胡厚昆曾经担任过美国在华为的这个区本部的董事长，那么熟知跟老美打交道的方式啦，所以代表说这个华为的卷土重来吗？胡厚昆曾经有一段名言：当方向盘突然回到手中，短暂的茫然之后，一定会有大胆前行的喜悦。所以这个大胆前行要回到美国去吗？还是怎么对抗美国对它的相关的晶片还有技术的掌控跟这个围堵呢？那么其中中兴有一个独家的报道是说，外界拆解华为手机之后，发现很多的中兴晶片是以7奈米生产的麒麟9000S 为主，因此呢，中兴已经对于供应中的这个台湾的厂商啊，一口气下单2年的分量，所以最近我们 AI 股相关的股很旺啊，整个带动的整个股市都是跟这相关的系统有关吗？那么一直在追加产量啊，中国晶片卖得好啊，拜登不是要限制人家发展晶片，结果人家还继续在大卖当中，又被说放大绝啦包括没有出现在《华尔街日报》报道的公开的平板电脑这些新品，甚至以电动车新闪向特斯拉、蓝牙啦这些其他的美国企业发起挑战，也就是说，不只是手机而已，全面的各种产品都在跟美国宣战。而大家在观察一家公司叫欧菲光，当然也是一个过去曾经被苹果踢出供应链的中国大陆的公司，但现在呢，被说市值蒸发1000亿，终止合作是丢掉包袱那美国还把欧菲光一度列入实验的清单、实体清单，限制它。结果呢，现在呢，华为 Mate 60 Pro 供应链来啦，那大单一直下，所以欧菲光不只是招工扩产。大卖感觉是相比之下，跟苹果过去给它的制裁或限制来讲，它等于是重新吐了一口气所以预估整个华为的系统卖售价还有这个产量一直在增加，但是美国因此来看看要对于中国的各种唱衰呢，还是集中在消失的几位官员，包括李尚福魏凤和缺席国庆的会议和招待会上面，或者是官方宣布香山论坛10月就要在北京召开了，但李尚福参不参加呢？西方媒体比中方的媒体还要关心，或者是恒大危机好了，房地产那一连串的各种房地产危机里头，恒大集团公告的董事局主席许家印涉嫌违法犯罪，依法采取强制措施。烂尾楼接下来在房地产的影响会是什么？现在是目前整个西方媒体最关注的议题。但对比之下，它的科技发展有没有办法带动，把其他的问题都边缘化呢？委员怎么看？3年前，美国开始打压中国的半导体，一招接一招不断的出来，而且很多的打压半导体是集中在中芯半导体，就是晶圆代工厂以及华为的手机业务或者相关的通讯设备业务上面。可以说把中芯半导体打得让台湾很多媒体说它奄奄一息，打得让台湾以为说中国要崩溃啦。那所以这个绿营的很开心哎呀，觉得说哎呀打得好，打得棒当然也打得台湾的相关产业奄奄一息，因为我们很多出口是卖给中芯华为。那现在3年后，这个王者归来，这个华为站起来了，中芯也站起来了。现在中芯不念旧恶，还对台湾下了2个订单。我建议蔡英文就下令把它禁止出口，这样显示我们台湾独立的伟大不可或缺。这种钱不要赚嘛，对不对？我们要配合美国积极的这个反制中国，不敢啦，输啦所以我是觉得市场的力量是无比的大。今天这个中芯一口气对台厂下了2年订单。我跟大家解释中芯是做这个晶圆代工的，可是它很多什么光罩啦，一些什么光阻剂啦，一些设备磨损很多东西是靠台湾的这些供应的，因为台湾这些厂商也在供应谁，也在供应台积电，也在供应美光，也在供应东西，所以我们是有局部的晶圆代工厂的供应链存在，当然没有全部了，至少我们不会做光刻机嘛
所以今天中兴啊，这个给了我们订单，我们要表达谢谢哈。不晓得民进党会不会说，哦，这是一国两制，这是9·2共识啊，这统战呐，对，这订单给我们统战，中共同路人呐，要不然把这些台厂通通抓起来关呐啊。所以这民进党就是这个德性，对吧？哈，那重点在这里哈，重点就是说，看起来中兴国际以及华为的一个成长速度会非常的快，非常快，再加上他们很善用于这个现代化的宣传手法，记者会找刘德华，他超时尚感的，好，然后巴黎时尚周找杨幂，都是可以说这个时代里面中国人相当现代感的2个代表性的人物啊，就会造成很强大的一个宣传动力，会使得华为的手机、华为的相关产品会创造一个无比的荣景。那无比荣景就会产生很多的订单，很多订单，台湾要不要联美制中一下啊？要不要啊？所以讲归讲哈，那这个现在这个中国大陆有它强的部分，像华为、电动汽车等等，当然也有它弱的部分，比如房地产。不过房地产问题不大啦，有些不晓得，我看到很多在媒体上乱讲，说哎呦中国房地产占 GDP 30%现在没有乱讲，全世界哪有个营建人能够占 GDP 30%啊？这是胡扯的一堆人哇，中国房地产现在有问题的部分的规模占中国的 GDP 是很小的一部分啊。比台湾现在的房地产的问题还来得轻啊！那烂尾楼很容易处理，主要是债权债务关系不好弄，因为以前大陆没有建立这套制度，所以陷入一个债权债务一个很麻烦的东西，要点时间。那它基本上不是钱的问题，是债权债务弄不清楚，贷款那应该有一点时间，需要一点时间重新建立制度是那至于国防部长这个魏凤和、李尚福，对这个我们需要再观察一下也表示他们对官箴的要求非常的高。即使你官至国防部长，如果有纪律问题，那也是会照常处理不像我们的潜舰疑云满天，我们的这个尹清宫事件疑云满天但是就是刑不上大夫，这样也不对。跟我们小英男团不一样，这概念嘛，将军。我现在再补说一下潜舰黄曙光讲了一句话，就是说未来我们的潜舰是要防止中国的解放军从巴士海峡、古宫海峡出海，要封锁第一岛链。我请问，这个任务是中华民国的任务还是美国的任务？他说防止包围台湾，台湾不怕你在东部东部都是崇山峻岭，只有一条路那个军队登陆上来很容易被卡住的，所以台湾决战的海岸是在西海岸，那你这个前沿花那么多钱是防止共军进出太平洋，那这个是进出第一岛链，这是美国的任务嘛？美国的要求。既然你做不出比中国大陆的潜舰的水准好，它还有核能潜舰呢，那既然是你美国的任务，为什么不能跟美国商量，请你把 Ohio 级的、洛杉矶级的核能潜舰租给我呢？我替你打嘛。对不对？你这样才能够平手嘛。第一个静音大家差不多，第二个速度差不多，武器装备也差不多，这个或可打一仗啊。那你现在的条件，静音也差，图像也没有，这个气绝系统也没有，潜下去没几天就出来换气，你的速度又比人家慢，你只能跑个几节、3节、5节，碰人家跑30几节，你怎么去打？你要打人家追不上，人家打你你跑不掉。所以，就这个武器性能对比，跟我们任务来讲的话，我们造这个潜舰目的是为什么？替美国人封锁第一岛链吗？这是荒谬啊！台湾是钱多的没地方用吗？所以这个问题就是，潜舰你建军的第一个目标要能明确，第二个方法要适当，你要采一个能够克敌制胜的嘛。以前还讲了，有个海军将领讲，台湾海峡水那么浅。只适合发现很小的潜舰，或者是无人的这个定向的像鱼雷一样的东西，或可跟对方一战。结果你搞一个好大喜功，花那么多钱，连下水都要作假。我对这个未来的制造是深表怀疑啊。第一个，美国你真的要协助台湾，你核能潜舰租给我嘛？对不对？
你又不会怕这个潜舰落到敌人手里，核能潜舰打起来，它跑得掉嘛。第二个沉到海底你也捞不起来嘛，对不对？所以你美国不应该有这个顾虑啊。台湾可以跟人谈啊，我帮你封第一岛链，请你把潜舰租给我嘛，对不对？你今天搞这个弄出来，既不能打，又不能用，只增加弊端。因为你当初这一批人还在啊，当初拉法叶事件的这些人，军火贩子还是这些人呢。那你怎么能指望他能够有好成品出来呢？所以中美对抗里头，科技大战，台湾的处境如何？清清楚楚。教授，中美科技大战，台湾夹在中间了。刚才这个委员讲了，我们这个晶片，现在美国讲不止晶片，他讲民主晶片，他把晶片冠上民主，代表说你的晶片只能供应给具有同样概念的人，民主国家。那这个东西是不是强加一种意识形态嘞？它就变成一种意识形态了嘛。然后他们又换一种说法。是不是台湾人民习惯了经济发展繁荣，忘记了民主生存的价值呢？如果用这种我们讲非常麦卡锡主义的这种讲法的时候，这是非常危险的，逼迫台湾人民在所谓面包跟爱情中间，你要选边。我面包爱情不能一起要吗？啊，这是个很大的问题啊。当然，这个所谓美国唱衰中国这个问题哦，从唱衰晶片还有唱衰这个中国经济，我们这两方面来看。当然，现在这个中兴这个 Mac Pro 60，我前阵子还刚好去了它华为的旗舰店我看了一下，还不错，它的那个整体的使用感觉，真的可以拍月亮拍这么清楚我没有拍啦，但是它就是展示在那边，整体感觉是不错。但是这个西方唱衰它的说，第一个，他们这个14奈米是勉强做出来到7奈米，因为你用它这个所谓的这个深紫外线光科技，你做出来的7奈米不稳定，良率不好，甚至呢容易那个发热，所以手机用久了，他说华为你这样看看，用久了会发热，我不知道啦。我们可以看很多这个柜台本台的很多名人现在都会拿到这个手机可以看看会不会他们会用久了会发热？我倒觉得不会啦，因为他们这个良率应该会处理掉才好。这上面第一个在唱衰说这个7奈米不能持久，他们可能很难做，而且很难进去到5奈米，因为你要5奈米的话，你必须要极紫外光机的光刻机来做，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他唱衰什么？中国经济啊，中国经济说你这个不只是恒大这个房地产大到不能倒之外，现在房地产很低迷啊。然后呢，又说他们现在什么？第一个是失业率高啊，尤其青年失业率高。然后呢，通货紧缩。其实你仔细看中国目前的整体的这个 CPI 值慢慢在回稳啊。那而且我们在看通货紧缩并不是有看单3、4月，因为我们那时候3、4月在看的时候，感觉中国是有通货紧缩的迹象。但是如果你再看7月今年7月到8月的所谓 CPI， 它慢慢有在复苏，所以简单来看，它的通货紧缩的这个概念可能慢慢会消除，但是也是有赖于这个所谓中国国内经济内需它必须要赶快复苏，所以他们现在就推很多从之前我们讲的这个淄博烧烤趴了，但是现在已经没有淄博烧烤趴啊，现在这个华为 Mac Pro 在上市，他就希望什么？中国国内这个经济不断的要有内循环，要刺激他们。那再来带动他们的房地产回归一个正轨，那这样子才能恢复到所谓当时的荣景。当然，刚才回复一下蔡委员中国的房地产是2010年左右，那时候快到30%，占30%是没错。后来习近平在打房，在这房地产措施上，不可能啦，那个数字会降低是降低，没错，不可能，绝不可能，没有那种数字是乱算一通但总之，他的确在这个对于民众买房这件事情引起了蛮大的焦虑跟冲突了。看他后续的发展。不是啊，他的数字是用营业额去除以 GDP， 这两个不同东西怎么弄嘛？他只能说房地产业是很多百业的带头火车，对，因为牵涉到装潢、材料、GDP 只有股息、股利、工资，这个才是 GDP 的成分啦。它是营业额的极小的一部分。大家在讨论说这个算法是怎么算的。这个我们也可以讨论的，但是那个都是外行人乱算一通。好，这我们下节目来讨论。好。我们现在看看中美关系。今天9月30号，时间过得好快。今天如果预算再不通过，美国政府要关门了呢。我们还不知道今天会不会最后新闻消息会如何发展。但中美关系是看到了一个大熊猫当做一个指标吗？陆续要离美了，为什么？因为他们都签了所谓的50年前
协议。那通常保育动物都是这样的，50年到你这里来做一些生态的这个交换交流，也有教育的功能。那如果协议不继续续签的话，他们就会回去原本的原生地。那现在好多动物园哦，华盛顿动物园的3只大熊猫啦，其他3家啦，都已经慢慢的要把大熊猫移回到美国去了。美国政府抗中啊，可是大熊猫成为一个最佳外交官，他几乎受到了非常当地民众的欢迎，是完全没有疑虑、没有疑问的。这是一个最温暖的一种友谊的呈现。可是现在全部送回去，被说是不是反映了美中关系很紧张，都不谈往后继续协议来留下来吗？外交部发言人毛林说，大熊猫深受世界各国人民欢迎喜爱，友谊的使者和桥梁，但是要不要继续留？要不要签协议？没有继续谈下去。那么其中呢，有一个最新的广告都说拜登是屈服中国，反正要抗中，抗到底。什么叫屈服中国、出卖美国工人呢？他说多次啊，声称要跟习近平关系密切，还要见面嘛哦，所以呢，他质疑说他等于就是超过20次讲这些话哦，是一种谎言，他必须停止从共产主义中国借钱，扩大能源生产，加强美国制造业，把我们的供应链带回家。我们前2天谈了很多供应链带回家，基础建设、铁路有多么的惨。这个状况大家印象当然很深刻。纽约呢，最近还有新消息，很惨，大雨突然间整个纽约市成为了一个水乡泽国。看到画面上，哇，真的很离谱哦。我们很难想象这是纽约的画面哦，一个大雨立刻公车变渡轮，地铁就停摆，航班大乱。这是在纽约最新的画面。前阵子在纽约宾州各地还发生了各种抢案。那在美国的光荣底下，这成为18年之最，是纽约市贫富差距最大的一年。曼哈顿呢，甚至有53倍的贫富差距之多。所以美国政府今天最后到底我们有时差的关系，不知道到底关门结论如何。但是耶伦警告，可能会导致经济衰退哦。如果到今天还没有批准年度预算的话，就看接下来一定蛮辛苦的。全球4大会计师因此对于造成的损失估计大概有60亿以上。同时在印度的部分哦，因为美国国务卿见了印度的外长哦，为什么呢？当然他们是一个理由，但加拿大的总理杜鲁道很关心这个见面，因为他认为他告诉大家说，这个见面啊，美国一定布林肯啊会跟印度的外长告诉他说，锡克教分离主义领袖谋杀案是你们干的，要跟他抗议啊。结果我想不到加拿大总理的期盼落了空，因为美国的会后声明一个字都没有提，所以没有站在加拿大这一边。因为印度跟加拿大之间的外交冲突越演越烈，甚至印度外长表示，极端分子在加拿大获得了活动空间等等的。加拿大对恐怖主义公开鼓吹暴力极端主义持非常宽容的态度，因此印度媒体很比较紧张的情况，当然喊，然后很难真的这样发展吗？不知道。但是外交冲突升级之后，印度的议员居然向加拿大宣战，要对加拿大精准打击。那当然也有中国媒体酸说要凭什么啦，但是要怎么精准打击，有这么激烈到要用武器要上阵了吗？互相还在盘点军费啊，多少印度、加拿大多少军费等等的哦。那真的要这么严重要打了吗？但至少在口头上是如此啦。委员，杜鲁道也不过是美国的卫星国家的一个总理啊。你既然是卫星国家，你就认份嘛。你70%出口到美国去，你吃人家喝人家的，美国要你说我现在要跟印度亲善，你就给我乖一点啊。他能够讲什么？他只能做样子啦。那印度当然可以很嚣张啊，我杀了你的人又怎么样，对不对？锡克教是极端主义者啊，我在镇压锡克教，美国都不敢讲话啦。以前他在当州长，莫迪当州长的时候，以印度教的立场破坏其他的宗教，伊斯兰教，哪有的什么教？美国有说他种族灭绝吗？有他宗教破坏吗？闭嘴！为什么？他拉拢印度来对抗中国啊，所以他哪管的他有没有民主？那以前莫迪就是恐怖分子啊，美国把莫迪当恐怖分子啊。他也是列入联邦调查局催记名单啦，就后来他当了总理又好像云过，云过风轻，对，是很好笑。他在美国的标准，不要讲说民主晶片了哈，他卖给沙特阿拉伯，沙特阿拉伯是民主的嘛，卖给越南，越南是民主的嘛，所以我在美国的谎话连篇哈，不能听了。所以杜鲁道，你就彼此摸一摸，回去做点小弟好了啦，这不会有什么事情啦。我比较关心的是什么？是熊猫，熊猫在华盛顿动物园被虐待。中国网民已经把那个影带弄被挨饿、被挨打、被虐待影片，对，影片在已经充斥了满地的是啊
但是中国官方是不吭声的，只是把大熊猫接在我们回去的。台湾可是受到奢华的待遇。对呀、他们讲说啊，那个动物园不晓得怎么养熊猫，啊，新管理员所造成的，这个都解释不清楚哈。如果要把两国的这个矛盾呢弄到熊猫身上去，这种人类不值得存在。这也是人道问题了。对呀、那这个 Tim Scott 是美国南卡罗来州的参议员，他现在宣布要参加共和党总统的初选，当然他没有希望当选啊，也没有机会。不过他讲话讲得大声一点，我大声一点，我每一个都赞成哎。他主张说，美国不可以跟中国借钱，我100%赞成。哦，这个再来，他说扩大美国的能源生产，美国现在能源是120%自给自足啊，还要再扩大，我也赞成，这样我们以后买汽油比较便宜一点啊。那加强美国的制造业，这个我也赞成，但是不要把别人的制造业抢过去嘛，哈，你自己做，我也赞成。然后他说要把我们的供应链带回家，先弄清楚美国的供应链是哪一个是美国的供应链，哪一个不是美国供应链。如果是你美国供应链，通通带回家；但如果不是美国的供应链，请还给我们，比如台积电还给我们嘛，搬回来我们高雄啊，高雄盖不出来，搬回来嘛，对，那什么是你的嘞？哈。至于这个纽约市啊，我对纽约市是有感情的，我在那边念书啊，哈。同样的，下大雨淹水，北京也淹水，纽约淹水。北京有钱复建，纽约没钱，这是纽约最大的问题。那为什么没钱呢？都拿去乌克兰打仗打掉了，怎么有钱呢？所以纽约市我只能寄同情之心呐。而且贫富差距之大，就说中国经济不好吗？美国看起来也是蛮辛苦，尤其是今天不知道政府到底会不会关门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后来，印度跟加拿大的冲突越演越烈，那么看起来好像还是没有其他国家愿意加入杜鲁道的行列。例如，像布林肯跟印度外长见面，本来期待能够帮他讲几句话，最后还是没有任何的声明提到。怎么可能去帮加拿大讲话嘛？因为加拿大在美国眼里就是个附庸国嘛，你抱怨嘛，我不会替你传话，我传话得罪了莫迪，还要不要拉拢印度去围堵中国大陆？这在美国的国家战略来讲，印度比你加拿大重要嘛？那加拿大你能跑哪去呢？你就在我隔壁嘛。那印度也不必放狂话，说要去打加拿大，你怎么打？精准打击耶！你精准打击，你是打加拿大还是打美国啊？对不对？你打到加拿大，美国要不要反应呢？因为美国对加拿大有保护的责任嘛，对不对？所以这些都是。这些政客讲话都是，他们还比较军费很好，印度726亿，加拿大367亿，加拿大也不可能，印度排名第4，加拿大27，所以随便打都可以赢。加拿大根本就不会跟任何国家去打仗嘛，对不对？他有美国那种保护国，他还担心跟谁打仗呢？只有美国出去打仗，他派兵去拥寨一下而已了嘛。加拿大是北约哦，对啊，北约啊，在印度你打看啊，对不对？你打完那边，你中东那边北约的国家就干你了，所以这个东西啊，政客的话听听就算了啦。另外，这个杜鲁道也是，这个也是一个小屁孩了。你看，去跟得罪习近平，得罪莫迪，你对外交跟礼仪跟这个他都不懂嘛，所以这个。我感觉他是少不经事啦，是靠颜值好啊，还是什么样选上的，我就不知道了。所以这个民主制度听起来是很完善，但是也有缺点了，真的有缺点。变成有钱的金主很容易选，你像川普跟这个拜登，对，老百姓都不喜欢啊，但是他能选啊。那台湾还有个郭台铭，你也是靠着2把银子嘛，对不对？所以这些问题啊，民主产生的领导人不可能是一个很周延，而且对国事很清楚的领导人。所以这是我们的第二个目光短小，4年就为了下个4年，没有长远的规划，没有一个既定政策能够贯彻到底，这就是民主制度的缺点。只是为了选票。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今天9月3号刚好就是美国政府如果预算再不过关，就要关门大吉，又有预算出现大问题。其实这个美国高层在最后每次都在最后再提出这种预算案。那当然，这个麦卡锡很努力了，想要避免真的关门。但他提的这个所谓30天紧急方案，又被他们共和党内激进的派否决。那这个现在已经不是说是不是要关门，有人说要关多久的事，大家讨论要关多久，好可怕。关定了，要关多久的？但是其实他每年就是靠这个12个拨款法案在运作了啊。那当然，只要这一出问题，他这个美国联邦很多公务员他们薪水会领不到。那其实这个拨款案也，这个所谓的关门案也不是第一次。过去美国在这个1981年之后有14次了，真的。那最长一次是民主制度啊，对，有14次关门哦。那最长一次关的是35天。好，那当然这个是那时候是刚好2018年、19年，那川普那时候是在当总统，他的在最主要在美墨在盖那个墙，盖墙之后民主党